他是地表最强的男人，10公斤的牛肉被他一口吞下，肌肉瞬间暴涨。此时面前摆放的空盘子已经堆成了小山，这顿饭翼龙吃下的总量甚至比普通人2年半吃的还要多。他必须从食物中疯狂摄取能量，强闯美食协会去见自己的弟弟三虎。准备好一切的翼龙孤身一人踏入美食协会的老巢。强大的压迫感让美食协会的高层们如坐针毡，预感到强敌入侵。美食协会所有干部紧急集合，尽管在人数上占据绝对的优势，可在翼龙的面前，他们也只不过是一群蝼蚁。有人嘲讽翼龙是个弱不禁风的老头，闻言翼龙只是微微一笑，他今天来的目的只是想和他们的老大聊一聊。可总有不长眼的小卡拉米想要挑衅，猴子怪人命令手下向翼龙发起进攻。眨眼间，一块巨大的美食桌布朝着翼龙脚下袭来，另一名手下紧随其后，吹出一个大泡泡，升空后瞬间化作一个巨大的罩子，将翼龙牢牢地困在其中。可翼龙却丝毫不慌，下一秒，领头的猴子怪人腾空跃起，准备给予翼龙致命一击，结果却被一股无形的力量定格在了半空。猴子怪人当场吓得冷汗直流。更令人绝望的是，翼龙仿佛完全无视脚下的粘鼠板，慢悠悠地走到屏障面前，随手一挥，便将罩子轻松掀开。看到这一幕的怪人们瞬间目瞪口呆，没想到如此强大的控制技竟会被这样轻描淡写的破解。眼看翼龙没有丝毫停步的意思，美食协会的怪人们再也坐不住了。他们给了翼龙2个选择，要么他一个人单挑美食协会的一群怪人，要么美食协会的怪人们群殴他一个。不过翼龙可没时间陪他们玩，他决定一口气直接将这些烦人的家伙全部解决。只见翼龙双手叉腰，顿时一股惊天动地的霸王之气爆发而出，以他为中心，方圆5公里内的物体全部向他靠拢。可怜的怪人们被吸得哇哇乱叫，眼看就要被卷入黑洞中撕成碎片。就在这千钧一发之际，空气中忽然闪过一道红光，小石块飞行的方向竟被强行改变，怪人们也被这股反方向的力量拉得向后仰。另一股能量与翼龙分庭抗衡。待风暴过后，翼龙知道美食协会真正的大佬终于来了。黑暗中，一双猩红的眼睛令美食协会的干部们不寒而栗。他便是美食协会幕后的掌权者三虎。翼龙此行不过是想请弟弟吃顿饭，可三虎果断拒绝了翼龙的邀请，因为他想独享食材之王 God， 继而统治整个美食世界。听完弟弟的话，翼龙叹了口气，看来美食协会和 IGO 之间的这场战斗终究无法避免。但是在三虎的地盘上，翼龙也不好动手，于是他也撂下狠话，下次再来美食协会绝不可能这么轻易的离开。说完，翼龙大摇大摆的离开了美食协会。可路上，翼龙却是忧心忡忡，因为他知道两人下次见面将会是生死大敌。为了在大战前尽可能的储存体力，回到基地的翼龙开始疯狂进食，不出2分半钟的功夫，就将杰乃婆婆做的食物一扫而光。看来三虎的实力早已远远超出翼龙会长的预期。以上便是本集的全部内容，接下来再补充一些细节。翼龙与三虎的这场对决，本质是共存与剥夺2种宇宙观的终极碰撞。翼龙的引力黑洞象征包容与共存，将万物拉向自己以守护；而三虎的石墨则象征剥夺与独占，将万物推向虚无以征服。翼龙此行本意单纯，想请弟弟共食 God， 因为分享是美食世界的最高信任。他想用饭桌弥合裂痕，可三虎拒绝这份拯救，执意独吞来证明自己的强大。哥哥渴望用分享来拯救，弟弟却认定独吞才是终极力量。这份不可调和的认知差异，注定了兄弟相残的悲剧。随后，翼龙回基地疯狂进食，既是为决战储备体力，也饱含对生命的感恩与赴死的觉悟。因为他深知，若要保护世界不被三虎的饥饿毁灭，就必须亲手击碎自己最真实的兄弟情。这是一条喝到烂醉的鲨鱼，它栖息的海域正是传说中的酒海，就连溅起的水花也全都是茅台和威士忌，而且这里还因不同的酒类分成了不同的海域，啤酒、白酒、洋酒通通都有。酒海的尽头是香槟岛，但是在这里不满20岁严禁入内。可小松却信誓旦旦地表示，他比阿鲁的岁数还大，尽管放心就好。阿鲁此行的目的是为了找到制作占卜寿司的王醋，可两人没走几步，一头醉醺醺的老牛就直直向他们冲来。阿鲁微微一笑，随即手起刀落，就将老牛变成了下酒菜。解决完老牛后，阿鲁觉得口干舌燥，突然他眼前一亮，面前竟然是一汪价值千万的白兰地泉水。阿鲁刚想喝个痛快，可抬头却瞥见对面正蹲着一只大老虎，好在他已经醉得不省人事，所以不必担心。随即阿鲁捧起烈酒一饮而尽，酒精浓度高达98度，喝下去懵逼不伤脑。小松撇撇嘴表示狗都不喝。阿鲁笑着指了指不远处的几坨奥利给，这可是绝佳的解酒神器姜黄。小松听完人都傻了，鬼才知道这究竟是便便还是姜黄。一转眼，两人又来到了啤酒瀑布，在瀑布边上长满了可以直接生吃的薯片树，还有解酒的大头菜和爽口的奶酪蒜，就连蝴蝶也全都是饼干做的。正当两人喝得正嗨时，忽然一片阴影笼罩在他们的头顶，天空竟下起了大雨。可让阿鲁惊喜的是，竟然是甜甜的香槟雨。可惜两人没看天气预报，不到2秒半雨就停了。正失落时，阴影再次笼罩了他们。就在两人猜测这次下的会是伏特加还是威士忌时，抬头一看，一头100米高的巨兽
赫然出现。此刻阿鲁已经喝得迷迷糊糊，就连他也完全不是这头宝石龙的对手。但奇怪的是，巨龙并没有向他们发起攻击，反而像个雕像站在原地一动不动。仔细一看，他的背上竟然有个人影，竟是点穴大师次郎。次郎热情地邀请两人一同泡红酒温泉，连溅起的酒花次郎也没有浪费，全都被他用嘴吸进了肚子里。因为这里的红酒如果拿去售卖，一瓶少说也得价值500万。小松问他一周来几次，次郎微微一笑，不多，也就80来次，这不妥妥的酒蒙子吗？美酒当前，两人早就把任务抛到脑后。于是，在次郎盛情邀请下，三人开始边看日落边品尝洗澡酒。第二天，两人顺利地将王醋带回，可谁知假面看到王醋后却破口大骂，眼下只有贵妇鱼和王醋2种食材，想要制作占卜寿司，材料还远远不够。于是两人再次踏上寻找核弹榴莲的旅程。以上便是本集的全部内容，接下来再补充一些细节。这段《酒海奇遇记》本质上是个关于欲望膨胀和认知颠倒的成人寓言。当茅台成了海水，白兰地当了泉水，红酒变了洗澡水，稀缺货一多，快感就贬值了。次郎一周泡80次温泉，那不是享受，是成瘾，暗示人被物欲反噬后的麻木。奥利给和姜黄真假难辨，就你的东西常常长得像屎，反倒98度的烈酒装得人畜无害，这不就是现实里的认知陷阱吗？阿鲁嘴上说找王醋，一路光顾着吃喝，典型拖延正事还自我感动。假面一句远远不够，直接打脸，最后逼他去找巨臭榴莲，意思再明白不过。真相往往带着让人恶心的代价，极致的甜美底下藏着的大多是苦涩的生存法则。这是一把削铁如泥的菜刀，仅凭掉落时的惯性就能轻松切开半米厚的水泥地板。然而这还只是他未开刃的状态，像这样的菜刀在刀架上随处可见，而打造他们的正是传说中的断刀大师梅尔克。可阿鲁不相信眼前的细狗就是梅尔克，于是为了验证对方的身份，阿鲁故意出言激怒对方和自己比武。见此情景，梅尔克也不再客气，他直接亮出了名刀。这把刀是由捕获等级55级的巨齿鲨牙齿所打造。只见男人手起刀落，顷刻间地面上便被划出一道深深的裂痕。见此，阿鲁反倒来了兴致，竟打算徒手接下梅尔克的攻击。下一秒，梅尔克一刀挥出，而阿鲁也不甘示弱，反手一记手刀劈出，竟将梅尔克的刀气尽数斩断，甚至在那把名刀上砍出了深深的裂痕。可就在阿鲁得意之际，令人震惊的一幕发生了。只见梅尔克拿起名刀，在鞋子上轻轻摩擦，下一秒，刀刃竟又恢复如初。趁着阿鲁和小松惊讶的功夫，梅尔克直接释放出大招闪电5连斩。可这一击也仅仅只是划破了阿鲁的衣服。阿鲁趁机一把将梅尔克放倒在地。小松见状，连忙让阿鲁停手。这时梅尔克才知道，眼前这人竟是4大天王中最强的阿鲁。眼看身份被识破，无奈假梅尔克也只好说出了自己的真实身份。原来他只是梅尔克的徒弟，自己的师傅梅尔克为了去寻找珍贵的磨刀石，已经消失了2年半之久。现在所有的断刀任务都是由他来完成。误会解除之后，小松也表明了自己的来意，他希望2代梅尔克能够帮他打造一把菜刀。可当从对方的口中得知预约的队伍已经排到了2年半后，小松顿时满脸的失落。然而当他从包里掏出已经断掉的旧菜刀时，2代梅尔克彻底震惊了。他没想到小松对待菜刀竟如此的爱护，当即表示只要阿鲁能够找到传说中的梅尔克磨刀石，那他就为小松重新打造一把菜刀。阿鲁毫不犹豫地答应了，随即动身前往人间最危险的死亡深渊。但这里的重力是地表的50倍，阿鲁刚踏足此地就感觉头脑发晕，每迈出一步都让他感到无比的吃力。可更要命的是，由于重力的影响，阿鲁的血液全部积压在双腿上，这样下去别说是到达谷底，恐怕再向前走一步就会被彻底压成肉饼。就在这时，一颗滚石引起了阿鲁的注意，阿鲁顿时受到启发，他立马将身体蜷缩起来，整个人就如同一颗皮球一样向下滚去。虽然样子有点狼狈，但好在阿鲁顺利的到达谷底。可当他抬头一看，竟发现自己误打误撞来到了红宝石螃蟹的巢穴。看着眼前这些移动的蛋白质，阿鲁两眼放光，二话不说就开始大口吃了起来。入口即化的肉质加上香甜的味道，让阿鲁根本停不下嘴，不出2分半钟的功夫就吃掉了几百只。然而就在阿鲁大快朵颐之时，突然前方出现了一只牛头怪，正缓缓向他走来。此刻的阿鲁信心满满，吃饱的他已经无所畏惧。可令他意外的是，牛头怪并未向他发起攻击，反而面露惊恐地开始向后退去。见此，阿鲁一脸的懵逼。然而当他回头一看，一个身形无比高大的男人竟赫然出现在自己的身后。以上便是本集的全部内容，接下来再补充几点细节。初代梅尔克为寻找磨刀石梅尔克星辰，已在重力为地表50倍的死亡深渊失踪了2年半。阿鲁在谷底遇到的男人正是初代梅尔克本人，他身高2.5米，满身伤痕，外表凶悍却声音极小，需借扩音石交流。2代梅尔克实为他的养女兼徒弟，因师傅失踪才冒名顶替。他手艺精湛，但缺乏自信。后来为小松打造新菜刀时，选用的材料是美食界龙王迪罗乌斯的獠牙，硬到无法锻造，只能靠梅尔克星辰
程反复打磨。小松爱护锻刀的心意打动了2代梅尔克，证明了美食世界的真谛从来不止于美味，更是一颗愿意为极致而赴汤蹈火的初心。这是一颗价值10个亿的闪电柠檬，吃下后身体就要承受10万伏特的电压。阿鲁一口吞下，强烈的电流瞬间席卷全身。可奇怪的是，阿鲁不仅毛事没有，原本伤痕累累的身体竟也奇迹般的恢复了。然而这也只不过是开胃小菜，真正的重头戏是这颗爆炸威力堪比核弹的硝基樱桃。工作人员身穿防爆服，缓缓推动着餐车，只要稍有一点晃动，樱桃就会瞬间爆炸，将整座赌场夷为平地。可留给小松的时间只有10分钟，一旦超时，后果可想而知。这种食材的料理方法十分困难，必须先将樱桃放进6度的油里进行切片。小松吓得冷汗直冒，双手也开始不停地颤抖。他小心翼翼地切开外皮，丝毫不敢刺激到里面的果肉。可一想到樱桃炸弹的爆炸威力，下一刀他实在无法继续。此时时间只剩下2秒半钟，想要处理肯定是来不及了。就在小松不知该如何是好时，阿鲁突然冲了进来，他没有丝毫犹豫，直接拿起樱桃一口吃掉。樱桃瞬间在胃里发生爆炸，一口浓烟从阿鲁的嘴里喷出，剧烈的爆炸让他的5脏6腑都在燃烧。见此一幕，莱布十分的得意。可下一秒，阿鲁竟又奇迹般的站了起来。凭借着强大的美食细胞，阿鲁及时修复了受损的组织。因为吃下了爆炸樱桃，阿鲁小队也获得了一次和莱布交换食材的机会。他用250分的魔鬼熊猫换来了对方200分的闪电柠檬，这下所有人都懵了。如果莱布接受交换并打败熊猫，那阿鲁小队就输定了。可莱布却是一脸的阴沉，因为他已经猜透了可可的意图。虽然他能够打败熊猫，但为了节省体能，还是放弃了这张牌。而阿鲁也拖着受伤的身躯，吃掉了10万伏特的闪电柠檬。可赌局并没有结束，这次该轮到莱布选牌。他上来就抽到了180分的电力香蕉，这种香蕉所蕴含的电力是闪电柠檬的10倍，普通人只要吃上1口就会瞬间毙命。可莱布却丝毫不慌，掌握了万千赌客记忆的他，处理这种食材就如同探囊取物。在轻松干掉电力香蕉后，莱布的比分再次反超130分。此时场上所有的食材加起来也只有80分，就算阿鲁小队将它们全部吃光，也不可能超过莱布。莱布认为自己已经胜券在握，所以他故意选错牌，将剩下的食材全部留给了阿鲁小队。然而可可并没有放弃，接下来他又连续选择了3个低分食材：巨石蜥蜴、海胆老鼠和蛇尾蝎。阿鲁将它们全部吃光，现在与莱布的差距只有60分。而此时牌桌上还剩下最后一种食材，那就是剧毒无比的毒土豆。这种土豆的毒性是河豚精的1000倍。由于之前莱布已经放弃了魔鬼熊猫，这次再弃权就会输掉比赛，可吃下去又会小命不保，怎么看都是必输的局面。但作为赌场里的老炮，莱布怎么会犯这种低级的错误？在美食赌场里压根就没有他吃不下的东西，即使是这种毒土豆，他也知道该如何料理。然而正当莱布得意忘形的时候，可可却开口询问：你还记得今天吃东西的顺序了吗？莱布瞬间呆愣在原地，身上的冷汗也止不住的往下流。毒土豆的毒性虽然可以通过烹饪方式去除，但是有了那瓶热带威士忌，再加上电力香蕉，反而使其隐藏的毒性增加了几十倍。只要莱布敢吃，那铁定全村开席。而阿鲁这边恰恰相反，他吃下的食材完全是在恢复体能。莱布越想越气，随即他启动了隐藏在大脑中的开关。虽然毒土豆的毒性无法避免，但它可以隔绝自己所有的痛感神经，然后再在胃上包上一层保鲜膜，这样毒素就不会被身体吸收。可就在莱布觉得自己又行了的时候，可可好心的提醒他，别忘了你刚刚喝酒时吃的下酒小菜。奶酪白菜虽然可以解酒，但它却有一个副作用，那就是分解胃部自身产生的镀膜。听完可可的话，莱布是真的慌了，豆大的汗珠如同瀑布般从脑瓜子上冒出。他没想到自己精心策划的每一步竟然都被可可给看穿，莱布瞬间恼羞成怒。虽然比赛已经输了，但他仍旧不死心，随后一声怒吼召唤出小弟准备群殴，明摆着输不起开始耍赖，但他却忽略了一点，对面可是4大天王中最强的2位。莱布猛地爆衣，疯狂旋转手中的双斧，可仅是一个照面就被魔化后的可可轻松解决，这下是彻底老实了。失败后的莱布不再嚣张，乖乖带领众人来到陨石大蒜的面前。以上便是本集的全部内容，接下来再补充一些细节。这场美食赌局不仅是胜负博弈，更是美食哲学的终极对决。莱布依赖大脑储存的全球记忆，沉溺于过往经验，妄想利用数据碾压对手。可可则通过化学推演，精准预判食材间的相克连锁，证明死守数据永远算不过底层规律。莱布全程只顾自保，为省体力放弃高分牌，而阿鲁却无条件信任伙伴，敢于吞下各种致命食材。这种羁绊比任何计算都可靠。同时，美食细胞的真谛恰是化危机为养分，越强的雷电爆炸越能激发进化。最终，勇气与信赖打破了赌场概率，宣告真正的美食家必须直面死亡，敢于把后背托付给队友。这正是美食的俘虏贯穿始终的浪漫主义内核。这个男人的左手蕴含致命剧毒，
随手向下轻轻一指，滴落的毒素瞬间就将冰面腐蚀洞穿。紧接着，他抽出鱼竿，挂上诱饵，迅速的将鱼线甩进冰洞，铅坠快速的向着湖心深处沉去。接下来只需静静等待鱼儿上钩了。就在不久前，美食世界最大的火锅湖骤然冻结，起因是湖里竟出现顶级食材贵妇鱼。为此，翼龙会长下达命令，要求阿鲁等人务必将贵妇鱼抓回来。可没想到，除了阿鲁，4大天王中的可可、萨尼和泽布拉3人也陆续赶到。这是4人阔别多年后的首次相聚，可一见面，几人就互相不服，当即决定分头行动，比一比谁能最先捕捉到贵妇鱼。说干就干，可可来到湖边，通过占卜迅速锁定最佳钓点。只见他将手掌毒化，对准冰面滴下一滴毒液，冰面瞬间就被烧出个大洞。随后，可可装好诱饵，熟练地将鱼竿甩入洞中。他笃定自己必能拔得头筹。而另一边的萨尼也不墨迹，他将头发猛然插入冰层，接着用力拉出了一根巨大的冰柱，然后将自己的魔发探入湖里。他的每一根发丝都具备感知能力，几十万根头发瞬间化作一张巨大的渔网。只要贵妇鱼敢经过这里，必定让他有来无回。而泽布拉的钓鱼方式更是别具一格，他直接开启超声波来感应鱼儿的位置，简直妥妥的人形雷达。而阿鲁的方式则是简单粗暴，他用钉拳切下了整块冰面，捧起刨冰开始大口享用起来。在垂钓之余还有美女相伴，这生活简直不要太爽。要说最惨的可能就是小松了，没有任何绝技的他只能用工具慢慢的钻出个冰洞，就连蚯蚓都得拜托小企鹅帮忙递到手里。可等了半天，连个鱼毛都没见着，泽布拉已经没有耐心了，于是他对着冰面就打出数记连发声波炮弹，一时间各种各样的鱼儿被炸上了天，就连一旁的萨尼也被巨大的爆炸干扰。他急忙将头发收了回来，却意外拽上来一条奇丑无比的象鼻鱼。可可那边也是一无所获，泽布拉把他的鱼饵都给震掉了，阿鲁更是钓上来一条傻乎乎的大头鲶鱼。可他们不知道的是，此时贵妇鱼已悄然游到了小松的脚下。经过这番折腾，4大天王都觉得自己的钓点被污染了，于是纷纷起身开始寻找新的位置。不知不觉间，他们4人竟集体向小松的位置靠拢。小松人都傻了，4大天王更是一阵惊呼：小松这是走了什么狗屎运气？经过4人的一同分析，他们确定贵妇鱼就在小松的脚下。正当众人争论谁的方法更有效时，小松的鱼漂突然动了一下，他使出吃奶的力气向上提拉，冰面瞬间就被鱼线割得4分5裂。下一秒，一条巨大的贵妇鱼破冰而出，重重地砸在冰面上。众人定睛一看，发现这家伙竟长得丑得离谱。可还未等众人来得及庆祝喜悦，天空中突然飞来了一只巨型狼雕，而他最喜欢抢夺别人的猎物，可惜这次选错了对象。泽布拉一记声波炮弹喷射而出，结果却被狼雕轻松躲开。可可见状，连忙射出毒液，却是连狼雕的一根毛都碰不到。眼看着到嘴的大鱼即将被抢走，阿鲁打出一记飞叉挡在了他的面前。趁此机会，萨尼利用发拳对狼雕展开猛烈的进攻。狼雕见势不妙，仓皇而逃。可刚解决完危机，新的问题又摆在众人的面前，那就是这条鱼究竟算是谁捕获到的呢？以上便是本集的全部内容，接下来再补充一些细节。这场看似欢快的钓鱼比赛，实则暗藏美食俘虏的深层哲思。小松凭借时运胜出，皆是顶级食材只回应敬畏与谦卑，而非暴力征服，这恰恰是对4大天王蛮力的降维打击。贵妇鱼名字和外表的巨大反差，则戏谑地宣告内在风味远胜外表标签。面对外敌时的默契联手，以及最终从争吵走向平分吃掉，更将美食的终极奥义指向分享本身。孤独的战斗力远不及共享的喜悦，而反派强行结冰的幕后，隐喻着对自然的干预只会适得其反，力量终需服务于美味，依赖厨师之手来升华，这才是美食世界最温柔的底层逻辑。这是一碗价值8个亿的草莓果米饭，每一粒米都是由一颗迷你草莓精制而成，酸甜的味道加上软糯的口感，咀嚼时一粒粒米饭在嘴里爆开，感觉就像是吃了一整把跳跳糖一样。为了庆祝阿鲁回归，小松又拿出了里面全是五花肉的香蕉，小火慢煎至焦香后，再撒上巧克力碎和鱼子酱，一口下去堪称人间美味。最后再来上一碗世纪浓汤，阿鲁不禁感叹，神仙的日子也不过如此。吃饱喝足后，小松好奇地询问起美食界食材的味道如何，谁知阿鲁却只是微微一笑，因为美食界的食物他一口都没吃。作为搭档，他终于明白单凭自己是征服不了美食界的，所以他决定带着小松一起去品尝。小松感动得热泪盈眶，立马就要为阿鲁制作更多的美食。すぐに作りますからね。待っててくださいよ。ってちょっと張り切りすぎじゃ。可下一秒，意外发生了。随着一道清脆的响声，小松的宝贝菜刀竟生生断成了2截。原因是他没注意，竟用菜刀砍了这颗比钢铁还坚硬的黑曜石板栗。痛失爱刀的小松哭得泣不成声。这把菜刀就是他的第2条生命，虽然价格不是很贵，但这是他攒了很久才买下的第1把菜刀。
陪他走过了无数个日夜。小松甚至比丢了女朋友还要难过。阿鲁见状，眉头微皱，为了安慰小松，决定带着他去拜访传说中的铸刀大师梅尔克。据说此人打造的菜刀可以轻松劈开钢铁，经常往返死亡深渊的他，身上更是布满了令魔兽都畏惧的刀疤。但此人行踪诡秘，想要见到更是难如登天。然而当他们站在那上万级台阶脚下时，小松整个人都傻了。每层台阶足有2米多高，对于他这种弱鸡来说，简直就是噩梦。没爬几层，小松就累得气喘吁吁，可阿鲁却是如履平地，再慢一点，怕是明年都到不了山顶。可刚到山腰，小松就被一堆白骨吓得魂飞魄散。紧接着，一只长毛怪从背后扑来，好在阿鲁及时出手相救。可还没等2人喘口气，突然前方又窜出一群岩石狼，千钧一发之际，阿鲁抱起小松从狼群的头顶跳过，2人使出吃奶的力气向上攀爬，不多时就看到了山顶。此时身后尾随的魔兽竟全都停下脚步，似乎山顶有他们更害怕的东西。2人一鼓作气登上山顶，眼前却只有一座破败不堪的石屋。小松正要上前敲门，忽然一道凌厉的刀气袭来，恐怖的威压让阿鲁瞬间僵住，可小松却浑然不觉，依旧像个人机一样傻乎乎地向门口走去。阿鲁急忙想要上前阻止，然而一只恐怖的独眼怪突然从2人的身后出现，张牙舞爪地扑向小松。就在这危急关头，屋内又是一道刀气激射而出，瞬间就将独眼怪的盔甲尽数剃光。方才还凶神恶煞的魔兽，转眼就缩成一只小猫，灰溜溜地逃走。2人回头一看，身后竟出现一个手持菜刀的男人。当得知此人就是他们苦苦寻找的梅尔克时，阿鲁和小松人都傻了。在来到这里之前，小松一直以为梅尔克是一个彪形大汉，虽然阿鲁也有些怀疑，但眼下也只好跟随男人进入房间。看着满墙寒光凛凛的绝世菜刀，小松难以掩饰心中的喜悦。可就在他伸手想要触碰菜刀时，下一刻意外发生了。触るなごめんなさい。以上便是本集的全部内容，接下来再补充几点细节。这段看似热血的冒险之旅，实则暗藏多重深意。阿鲁一口未动，绝世美味。道破美食的终极奥义不在独占，而在共享。无人共鸣的智慧终归虚无，他要的是以味道编织羁绊。小松断刀碎掉的不只是器物，更是旧有认知的桎梏。唯有毁掉够用的旧念，才能逼出破格的锋芒。万级天梯每阶2米，阿鲁如履平地，而小松气喘吁吁，残酷映照天赋与努力的鸿沟。但真正的搭档不是背负，而是拽着对方亲自丈量世界的艰险。梅尔克瘦小却刀气射人，小松的毫无察觉反程护盾，彰显着返璞归真的强者之道。总的来说，这趟旅程真正教会小松的不是如何挥刀，而是带着裂痕继续向前走下去。